像这样子的海鲜哈，不一定说一定要像我这样子做，你知道吧？拿水煮也行啊，吃火锅也行啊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一定要多给点孩子吃，因为你可以看它这个虾的壳都是比较薄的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你看着，它的虾壳非常薄，很脆实，它的肉质也脆，嗯，比较鲜甜，它不像淡水的虾，它会有一种那种。哎，土腥味泥腥味特别重，你知道吧？我们这打开它，有的虾不好剥壳是什么原因啊？蜕壳，它刚蜕壳没多久，螃蟹跟虾都是一样，它都是以蜕壳来成长，明白吧？你看它虾壳很薄，嗯，我们呢就像这个样子给你运输过去，是净重3斤3两，你知道吧？你可以试一下水煮，你看一下是不是很鲜甜。